下车喽，来，送个地图看。 这个这位，然后解说女士。可以。哪儿都可以，买个衣裳，给这些人都想穿，都是这样。
Thank you.
那么留着还行。
Thank you.
这个里面都有的，闲章，比如净土呀、干净呀、放下呀，这样做。
Yeah.
Thank you.
他们两个人都很有名的。哦，是在丹霞街道那边，他们俩是。